新闻、股市、产业趋势，掌握理财脉动，大家一起发发发！欢迎收听《财经一路发》。现在有上这个 podcast 啊，如果各位到 podcast 啊去点财经商业频道。它有很多分类嘛，你点商业你会看到第七位哈，就是我们的财经一路发，我们会把每天的节目啊放到 Podcast 上面去哈，那这样各位呢就可以随选重听了，或者说您错过我们今天节目的广播播出，您就直接到 Podcast 上面去点哈，您错过的哪一集，其实我们都会把我们的节目呢都把内容留在上面，但因为 Podcast 本身是只有声音没有影像，所以说呢您可能开车啊做饭的时候可以听，如果要看影像的话，有一些我们的节目会把这个影像上到 YT 上面，所以各位可以到 YT 上面去查财经一路发啦、丰富啦、听阮大哥的啦等等，那同时呢只有声音没有影像的还有喜马拉雅，各位也可以到喜马拉雅上面去这个点选随选重听财经一路发的节目，我们都会把这个相关的节目声音档也好，影像档加声音档也好，都放在上面，以方便我们的听众朋友呢可以在不同的媒体管道上面呢去收听我们的或是看我们的节目。以上再跟各位报告，那也请大家呢帮我们按赞啊，就是按五颗星啊，就跟那个 Uber 一样，不是司机都会说拜托帮我们按五颗星吗？不然我下次就不能开了嘛，对不对？我平均三颗星的话，我就 Uber 就不授权给我们开了。那我们节目也希望大家可以按个五颗星，甚至订阅，你要订阅的话就会有一些推送推播，那这样子也可以冲高我们的 Podcast 上的人气包括喜马拉雅上的人气，请大家告诉大家，谢谢各位的帮忙，对我们节目长期的支持爱用哈。那等一会儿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美股选后的情势会怎么发展哈。那我们该要注意哪一些投资标的哈？那以及呢，我一直看好的港股哈，今天受到阿里巴巴这个蚂蚁IPO 喊停的影响哈，那后续它会有什么样值得我们可以关注的一些逢低切入的机会哈，就等一下再跟各位一并来说。九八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木花。好，那今天呢，这个非常精彩的一个天呢，什么样的天呢？就是两件大事同时发生一个是在昨天晚上就是蚂蚁的 IPO 喊卡了这个事情非常的突然那外界也没有想到，居然呢。大陆会做如此的决定因为它是一个史上最大的 IPO 340亿美金同时呢参与 IPO 的金额高达3兆美元是超过英国一年的 GDP 这么大的一个金额，这么众所注目的案子呢，居然呢就在要挂牌的前两天喊咖，应该是史无前例的。那为什么喊咖呢？众说纷纭其中最主要一个原因呢，就讲说是马云在这个不久前的一场在上海外滩的这个金融的论坛上面呢，直接当了中国国家主席副主席王岐山的面说中国大陆银行是当铺思维。什么叫当铺思维呢？各位想一想，所谓当铺就是拿东西典当才能借钱嘛，对不对？如果你没拿东西典当的话，你就借不了钱。换言就是说，银行就是一定要有这个抵押品，没有抵押品你门都没有你不能只单靠信用来借钱所以他讲说这种当铺思维是不合时代了言下之意讲的就是说，大家都知道蚂蚁在做什么生意。蚂蚁除了支付宝以外，支付宝有这个10亿人的用户然后呢有这个相关的商家有8000万个除了这个生意以外，其实蚂蚁现在真正在赚钱的是花呗、借呗这两个所谓信用的评级的小额借款跟小微商家的贷款以及呢他的理财平台上面有6000多种这个理财商品这个是他现在目前最大的金鸡母。那花呗、借呗呢跟银行最大不同是什么呢？他是借给这个所谓信用分级的人，也就是说呢他依照他的大数据去做出了信用分级，他不给你收什么抵押品的不给你收什么这个像我们银行借钱，我们不是要拿东西去做这个一定的信用抵押吗？比如说你要借房贷，你要拿房子去抵押吗？对不对？你如果说是借信用贷款，你要两个保人吗？类似这种，他不这样做，他是直接用信用评级。就像马云讲的，就是说，要饭的乞丐也要有信用
如果你没有信用，你连要饭都要不了。我觉得他形容也真的，马英真的是一个口才非常好的人，然后也非常会讲话的人哈。那你光是这一句话就把这个所谓的花呗借呗啊，好，这两个所谓蚂蚁上面的这个小额贷款的信用条件讲得非常清楚嘛。你是要饭的，你要有信用啊。如果你今天没信用的人，你想要口饭都没门，就这个意思。好，所以说就直接去批评了，说大陆的这些银行啊，现在还留在那种过去的所谓当铺思维啊，哦，是直接当着王岐山这样的面讲，说好的公司不缺钱，但是银行拼命想塞钱给他们，塞钱的给他们的结果呢，导致了他们拿这个钱呢去做这个非本业的投资，哦，乱搞一通。那不好的公司呢，拼命杠杆，哦，拼命去借钱，拿了一些不良资产去套钱，哦，就变成是这样的一个状况。那你说马云讲的是不是某些情况是事实？其实全世界的银行都充满了这样的状况嘛，哦，不是只有中国大陆的银行，你说哪一个地方的银行没有这样的状况？台湾的很多银行不是也都出现了类似这种踩到所谓的不良企业贷款的这种地雷吗？甚至拿了假信用状去借钱骗了几十亿吗？一样，对不对？哦，就是说全世界的银行现在还是老的那一套，就是说要拿抵押品嘛。但是未来的世界是不是这样子？哦，就是说蚂蚁走出了一条所谓的这个信用评级的这种啊突破的这个借贷方式，那当然是值得思考。只是说呢，他千不该万不该是当着王岐山的面这样讲，非常不给国家副主席面子啊，甚至是直接批判到了这个大陆啊最核心的利益，就是金融业这一块嘛。所以当然就蚂蚁的高层包括马云就被约谈了嘛。那约谈之后呢，马上就宣布了这个 IPO 暂缓嘛。那只是说 IPO 暂缓是说真的不能上市了呢，还是只是先给他一个警告，哦，可能过几个月重新让他再进行 IPO 的挂牌。那这个当然就要看他批文有没有撤销。那现在目前看起来批文是没有撤销，哦，但是呢 IPO 暂缓是绝对了，哦，所以说这件事情呢发生在美国总统大选这个当日，哦，这个也是一个很诡异的现象。好，那美国总统大选当然也非常诡异啊，现在目前两个人咬得很紧哈，看选举人团票，现在到我们节目现在直播这个时刻上面呢，是拜登领先，但领先的幅度不大。好，那川普呢，现在寄望这些摇摆州六个摇摆州呢，能全面开出啊，是他胜选的票。那这个当然，我想拜登就输的这个心服口服了嘛，对不对？好，可是川普就讲说呢，他要求大法官，哦，最高法院呢停止计票。哦，那这一停止计票，包括那些邮寄选票三天之后才能这个凭邮戳开票的这些票数呢都不能算，那这个对拜登来讲公平吗？当然拜登阵营就非常的火恼嘛，哦，恼火嘛，哦，就是说他们不能接受。所以说呢，现在目前美国的这个股市啊就出现了比较大的一个盘前震荡了，哦，不像今天这个早盘的时候这个气势如虹啊，尤其是道琼指数就出现了比较相对这个摇摆上下的一个情况了，哦，主要原因就是选举开始在出现变数。那大家当然最担心的就是美国选后不要乱了嘛，一乱的话那当然就是整个情势就批变了嘛，哦，所以说今天早盘的时候呢，这个一开始啊这个看到的这个票啊在摇摆州上是这个拜登领先，哦，哇这个盘势就大跌，哦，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是，哦，小道琼，哦，就是美国的期货盘电子盘，哦，早盘的时候这边大跌。为什么会大跌下去呢？就是因为当时这个摇摆州啊都是拜登领先，后来就拉上去大涨，哦，就是因为后来到中午的时候就全面翻盘了，就变成是川普领先了，哦，就川普在这个摇摆州啊是很明显的以这个相当差距的优势领先拜登，所以盘势就拉上去。所以可见什么？可见美股是希望多头是希望川普当选的，对不对？这个是很明显。那台股也是一样啊，你可以看到台指期，哦，今天早盘的时候一度下杀到12600点附近，后来拉到了将近这个12900点，哦，这个一上下哈，12660点到12900点一上下哈，这个波段差了200多点，哦，这个我现在画的这个地方差了200多点，台指期早盘也是因为美国盘势大幅波动的关系。好，那不管怎么讲，选举啊即将会出现一个结果，那我们会注意什么样的股票呢？比如说 JPN 这档股票，摩根大通银行，
哦，各位可以看到在最新一个交日就是美股的周二，哦，其实摩根大通银行的股价已经涨了很明显 3% 多，那它其实在之前是一个盘整的趋势，哦，盘了好几个月，那在美股的周二就是选前的一个交易日，哦，它就突然出现了一个大幅跳空往上走高的态势，哦，其实过往的记录，啊，就是金融股，啊，通常在选后，啊，美国的金融股JPN 是道琼30成分股里面的一档股票，啊，那它其实基本上基期是比较低的，啊，金融股今年其实涨不多的，啊，所以说在这样的状况之下你可以去找一些基期相对比较低的股票，不一定是JPN，啊，各位可以去看一些相对基期比较低，比如说汽车股也是基期比较低，我现在给各位看的这张图呢就是 General Motors 的走势图，哦，各位看到 General Motors 其实也是一路在涨，哦，为什么它会一路涨，因为汽车业在明显复苏，而且讲实在的，哦，相对这些股票啊虽然说最近走高的态势很明显，但是他们跟这些科技龙头股啊亚马逊啊苹果啊，哦，今年动辄一倍甚至超过一倍以上的涨幅比起来那真的是差很多了，因为他们可能连年初的位置都还没有过，好像福特汽车连年初的位置都还没有过，那 General Motors 是过了年初的位置，但是也不过就是 1% 2% 的空间，不像你那些科技龙头股啊已经是这个涨上天的那种态势了，所以说我觉得明年的这个美股也好台股也好可能它会走一些相对基期比较低的股票，啊，各位可以去注意一些相对啊这个今年比较没有什么涨但是明年有成长潜力的这个趋势跟方向。今天的时间有点赶了，要跟大家介绍两个主题，所以讲的比较这个杂乱一点哈。那我们就下次再见了，拜拜。